大家好，我是杨。今天我们来分享一个人体唯一一个能够看得见摸得着的穴位，神阙穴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肚脐。黄帝内经中把人比作天地，肚脐以上为天，肚脐以下为地。肚脐属于任脉，任脉是阴脉之海，与阳脉之海督脉相表里。任督二脉其实代表了阴阳各半，而肚脐恰恰就是任督二脉的相交之处。肚脐作为人体的中心点，与五脏六腑有着极其密切的联系，人体先天的强弱和它也密切相关，所以被称为先天之本源，生命之根地。所以古人有其为五脏六腑之本，元气归脏之根的说法。神阙穴还是调整脏腑的枢纽，经常按揉能够起到固本回阳、调和脾胃、健脾益气，它也被称为万能穴。正确的按揉方法是先将两手搓热，左手放在肚脐上，然后右手放在左手上，这样两手叠加，接着顺时针稍用力按揉，力度要适中，不要过重或者过轻，呼吸要保持自然。平时在按揉的时候尽量不要隔着衣服，要让力量渗透入腹部。顺时针按揉可以加速肠道蠕动，帮助消化和排便，这样每次按揉100下，或者以感觉温热或者舒适为度。肚脐是最怕着凉的地方，肚脐和腹部的其他部位不同，脐下没有肌肉和脂肪组织，血管丰富，作为腹壁的最后闭合处，皮肤较薄，敏感度较高，具有渗透性强、吸收力快的特点。因为屏蔽功能比较差，在人体又属于相对虚弱的地方，容易受凉而染风寒。平时要注意脐部的保暖，以免引起腹泻或者是感冒。肚脐在人体皮肤的低位，所以比较容易藏匿污垢，而且皮肤分泌的油脂还有代谢物会汇集在肚脐部位，很多人都会用手去抠。因为肚脐是一个比较脆弱的部位，所以要避免用手去抠，必要时可以用蘸水的棉签轻柔地在肚脐处打转，之后再用温水冲洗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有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可以关注我，我是易阳，咱们下期见。